就直接群压，一压群群。太好玩了，我好想能不能带一只回家呀？好的。现在那个是什么？蓝莓。哦，太后还挺挑的。人家叫太后、啊。蓝莓那么贵，猴子都能吃得上。那么贵，哎呀，吃的比人还好。也高贵。那个太后吃了，不生气了，还要吃贵的。好乖。有没有猴王啊？猴王不在，不当家了，猴王都不在了。猴王出去耍了。一黑兄，这兄你还我面包来。这么好吃的蛋糕。那个，哎，发我脾气啊你！发我脾气啊你啊！你发我脾气，我不理你，我跟你说。这主持人，这个纸毛木过来了，大哥。这么不待见你。你发我脾气啊！要不要嘛？我每次连夜都在室内，今天终于看到了的猴子。他妈打他就发我脾气，知道吧？好多呀！打他就发脾气。大华家也在这里，老马家在下面去了。那平时他们都在，平时也是这样子。对，平时。谁在身上？哎呦，怎么上来两三个了呢？哎呀呀！下去了！哇，全冲我身上，我找的是王二，你个臭小子！他直接冲身上来了，我天，都把我给搞废了，太猛了他们。小可奈来看猴，小可奈。都好多好多时间没吃饱饭，所以说有点饿。等一会我来了，我来找你哈，我联系你哈，你带我去看猴哈。没给福宝，蓝莓不是我的。蓝莓是人家其他主播喂他们的，蓝莓明天买了再给他。哎呀，老马家不知道跑哪里去了。不知道。你那边能听到我说话吗？是没声音了吗？他们要跑到路边来了。对呀、啊，秦林三。贵州省贵阳市秦林山。你把我取关了吗？为什么现在这里还有个账号？哪里？我在这里吗？对呀、啊，我不是已经关注你了吗？到后有还有个小账号，我重新关了一下。没有啊，我这边不是关的有关注的有的吗？不知道啊，我这边刚刚还有那个加号，我是连好友连的。是因为你那边没有关着我吧？那可以好友连的话，那怎么可能？我连的是好友连过来。老马，你个神戳戳，你个跑个毛线你！大米都卖完了，大米，快捡吧！谢谢咱们鸭姐，谢谢鸭姐。好了，饿了，这些现在都饿了。哎呀，大黄，干嘛呢？你拉尾巴搓球啊你！这米撒下去和那个撒，
看吃三米下去和吃瓜子一样的喜欢，赶紧磕。这福娃就拿了两颗枣，哎呀，又被赶跑了。听到这个声音好舒服啊，他们吃这个声音好舒服啊。这个得十年了，得十年了是吧？不要打架哈！大米饭，大米饭没有了，大米饭也没有了。这小崽崽在下面吃，听他们吃这个米大米的声音就是爽。哎呀，大华你拉拉干空毛啊你！你不吃你别打他，臭小子，坏球得很你。听听声音啊，看你们听听小猴子捡米的声音，看到没有？啊，这一小帮小猴子捡米的声音。壮观不壮观？喜欢看他们捡米的。声音，对他们这个，但是这个地还可以。这他们可以用嘴巴去捡，瓜子也难磕，主要是现在不好买东西，家们知道吧？这个特殊时期买东西真的不好买，就买点面包，你看喂到一个喂不到一个，这个米的话至少，哎呀，撒在地上每个猴都能吃到一点点啊，每个猴至少都可以吃那么一点点，他们捡得很安逸，都能捡那么一点点吧。多的时候他们可以用嘴巴直接在上面去，直接这样用嘴巴吃就可以吃了。皮球你又来了，皮球你刚刚打人家，你那个我把在我身上我都没教训你，你小子皮得很，你小子好，你坐好，你别皮了，你昨天刚说你了，昨天刚夸你呢，你今天又来，大华先给你一个，来，好，快吃快吃。皮球快吃，快吃快吃，好了，过去你们，过去，别再凶他啊，谁凶他我揍你们啊，过去，别抢他了，给他吃，想干嘛呢？哎呀，你又下把他的东西下掉了，你臭小子们真的是厉害得很。下去。对，米的话不贵，只是说这个米只是说拿过来，也不是说专门拿这个给他们吃，撒在地上的话他们能够每个猴子捡那么一点点，然后有一些猴子吃不到的，你可以想办法的话可以喂喂他们，
要不然真的他们这段时间饿的已经就是不像之前那样饿恼火了之后抢东西会很厉害，就容易打架，经常打架。米的话便宜的贵的都有，那给他们吃的话两三块钱一斤的就可以了。皮球啊皮球，你那个小皮球你咋那么皮嘛，你上来你又老是被他们吓走，你又来，你自己在包包里面拿。啊你在大华的旁边，就在大华的旁边，我给你拿。就在大华旁边啊。就赶紧坐着赶紧吃，你赶紧吃啊，你赶紧吃，在大华旁边我就保护着你，他保护你。你盯着我一起带这个特效。大华在他旁边他可以。这个米我也不是，我买米我都不是称斤数，我都是一袋一袋的买。看上去没怎么瘦是吧？来，我们给大华拿一点啊，给大华拿一点。哎呦，谁打的警报？一打警报嘛，全跑了。哎呦，这些游客他烦得很，叫的狂，一叫一叫。这个米捡干净了，家人们，你们看一粒都没有。这个米在地上一粒米都没有了，已经捡得特别干干净净，看到没？这是什么效果？你们看到没有？这是什么效果？一粒他们都捡得干干净净的，这效果。小皮球现在又趴在我头上来了，我的天！你看，你没看我的影子？看我的影子在头上有个猴，看到没有？小皮球坐在肩上啊、嗯，扛妈妈肩，和小孩子一样扛妈妈肩，两只脚就和小孩子一样扛妈妈肩。哎呦，都把我搞疯了！啊、嗯，他现在又在这里来了，我都找不住了。被他们搞了一天，搞了一头雾水。哇、哦，谁又上来下去？好了，皮球你别上来，下去一个。哎呀，你们老是上来两三个，我找得住。皮球你慢慢呢，就自己在包包里面拿开，自己在包包里面拿。我现在拿一个包放在前面，他自己可以拿。过去，叫个屁你叫，快吃。坐在手上吃哈，两块两毛九一斤的有，但贵，我到时候可以去看。我今天背的是黄瓜和那个冬枣多，还有就是西红柿，还有这个橘子，因为他们最近。没有吃那个水果嘛，我就想着多背点黄瓜啊这些给他们吃一吃，因为平时他们这地方那个都是撒的都是花生和玉米啊这些他们吃的比较多，所以说我就多背点带水分的东西给他吃。那谁想到他们来也抢，这橘子还挺好。小灵儿没在这里，灵儿现在不在这里。我等皮球吃好了再下去。哦，灵儿在这里，等皮球下去吧。我们等一下等皮球下去，皮球过分的很，皮球你下去了，等他吃完几口，我就灵儿在地上的。他主要上来皮球喜欢打他，刚才皮球打他就在我身上拉粑了。刚才皮球打灵儿在身上拉粑。我等一这么一分钟，我就。等他把这个橘子吃完吧，他下去他又吃不到，灵儿在地下的啊。
你要在地上的，你要马上就上来。你要也不敢上来，你要上来要被他打，你也不敢上来。皮球小猫小皮球皮得很啊。你小子吃全部掉我身里面，哇呀，湿透了。你来快来，别走哈。马上我把你皮球，把皮球，皮球等皮球吃好了，皮球上去我就喂你啊。快来你啊。泡芙，泡芙那泡芙应该好了，皮球你下去了，你下去了哈，去玩了嘛，调皮鬼，调皮鬼，你调皮鬼，你调皮鬼，没有，因为泡芙的话喂的追喂他的人比较多一点，啊喂他的主播也比较多，然后我就一般的话找的话就在驼那个老马家就找福娃、啊，泡芙有些时候泡芙如果说是特别饿的特别那个啥的时候。他就会饿，他就会上身，啊，要不然你喊他上身他也不上，因为泡芙他吃东西很斯文，他和皮球不一样。啊，皮球下去了，哎呀，臭宝，你来快来，哎呀，小皮球，你下去了，来你，皮球你走开，你走开你走开你走开，我不要你了我不要你了我不要你了，你下去我不要你了，不要你了，哎呀。你臭小子，你上来又打他！你走，你走，你走，你走！来，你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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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你，给你，给你在地上吃。哦，他这小子，这小子还霸道的很。大娃，给您啊，吃一点，大娃。来，你看，快拿着，快拿着，你看，来，快快拿着。你看也上身了，你看在这边。哎呦，这皮球太皮了，喜欢打人家。你们两个打架别打到我啊，别打架又拉把在我身上啊，我找不住哈。哦，泡芙不知道哎，他们两个很好久没有同框了，他们两个好久没有同框嘞，好久没有一起，没有在一起在身上了。谁你真的是好久没有一起在身上了，他们两个。灵儿在这里啊，灵儿在这里。灵儿，你刚刚没开屁股，又把屁股戳我，是不是？灵儿，你自己伸手到里面去拿啊，这里面有东西，自己去拿。这皮球在身上，皮球在这顶上。哎呀，这皮球坐得老稳了，这皮球。啊、快抱着跑了，快！啊，抱到橘子了，过去啊，快吃，皮球快吃我抱着你吃。那个。叫灵儿哦，灵儿，灵儿，吃橘子啊！这橘子水分多，哎呦，这全部滴在我手上了，快点吃，全部滴在我手上了。哎呀呀呀呀呀！因为现在我这个包以前就买了好久了，哎呦你又抢他嘞，皮球你个臭小子，你咋那么烦、啊？你老欺负人家，下去我打你了，我打你了，你小子太烦，太老是欺负人家，你下去，你臭小子老是欺负人家灵儿，给你两个一个拿一个啊，臭小子。来给你，来你、啊。快吃！哎呦，快吃快吃！等一下，我给大华拿一个。大华也看着你们了。来，大华。哎呀，掉球了！你看，你不要又抢灵儿了，你下去皮球。你下去了，你不要又抢灵儿了，你烦球得很你。你老是抢人家灵儿的，你下去，听到没有？你看他老是抽人家灵儿，这小子怎么那么皮啊？你小子怎么那么皮？你看，皮球，你个狗皮膏药你，
啊，零二零又掉了，又被抢了。那个狗皮膏药你，小狗皮膏药你，来，阿娘，这个过来，不在这里了，过来。哎呀，臭脸臭皮球，你下去了皮球。哎呀，是不是皮球？这还是不是皮球？我看一下，还是不是你？哎呀，你下去，小皮球，你下去了，臭小子，来你。哎呦，找不住了，快吃，我背着你上去，背你上去吃。来香，好，耶、yeah ！你小子再上来，哎呀，我只能这样子，要不然他们老是戳到这个，快吃快吃，吃了再给你拿。谁又来了嘛？哎呀呀呀呀呀呀呀！快吃快吃快吃仔，快吃哈、啊！哎呀，他们老欺负你，我也不知道他们是不怕我，他们不怕我，所以说他们。你是最乖的你。哎，你咬人家干嘛？他摊在这个，担在这个包包上吃，哎，再好好吃最后一个橘子了，下，咬下去，你们真的是，臭小子这，咋那么坏？你来快来，他们直接冲到我身上来抢，那小子好坏，这叫什么名字？我看一下，你们看一下你们认不认识他哈？这也不是王二了呀。来哄你，去哄你，这小子，你小子皮得很，你小子，下去下去啊，下去了，我看一下。啊，大画家还饿啊，大画家，看一下过儿还来不来？娘，这香儿呢？看一下香儿呢？香儿应该是跟着过儿的。来，给你再吃一点的话，对，就非常强，主要是我没东西撒在地上了，没有撒的东西了，没有什么东西能撒了，我背那个米来的原因不是说，也是为了那个啥，也是为了说撒一个，撒米在地上的时候呢，好好喂喂他们，谁想渴，他们都干完了。嗯，你又不吃枣了，你不要了，你 不给你了。皮球又在身上来了，皮球的老皮了，皮球你咋那么皮呢？你又不吃了，我给你，你又不吃了，你要干嘛？这不是皮球，这是灵儿吗？还是皮球吗？这个皮球，这是皮球吗？看一下，还是皮球。哎，最享受了，这家伙就他最享受了，你没看，他最会享受了。咦，你们又抢，
好了，啤酒下去玩，你也不求事了，你到处耍，小时候你下去求了你，你又不吃了，你老是搞来玩，这个早上也不吃了，来吃吧，吃吧，来，来大王，小时候你下去了，时候来来来，干嘛？哎呀，拿他没办法，他不下去了，他要坐在我身上玩了，他想做个连体猴。这有什么办法？他还让我用手把他抬起来，你看。对啊，他又可爱又淘气，反正就这样子。小十八也上身了，十八，你等一下，等一下，你别跑我包包里面去，一会儿他们打我啊！哎呦天，好好好，哎呦他妈终于把他拉下去了，哎，好好好好，哎呦皮球我保护你，我保护你，他们凶他，你看他赶紧把我抱起来，他们一凶他，他赶紧把我抱起来，哎呦十八妈你吓我一跳，我以为他要打我，那十八跑我包包，我拉链拉开的，他跑我包包里面去拿吃的，太搞笑了，这些拿到他还跑来了，你看你没看这个最厉害的就是这个，家人们，他跑到我包包里面来，我这包包是打开的，然后他直接缩进去，我他妈，我刚才我以为他妈要咬我知道吧，他就把那个他拿那个爪他就出去了，对，前零三哈，这是前零三，是吧是吧是吧，快再拿一个啊，他们还有，他还有，哎呦天哪，真的是厉害了，你看他们都不吃了，那早都不吃了，你看你看还要不要，就只有早了，你看呢啊，灵儿又上升了，哎，灵儿最乖了，灵儿在身上是最温顺的，再拿一个，谁？你小子怎么那么坏？你从上面抓他，打死你哦！你臭小子！来，我们走上面去。他们好烦，他们。快吃快吃！我给你拿哈。哎呀！来拿好，呀拿好。哎呀，皮球！小皮球，哎呦，你又不吃你就下去了吗？你老是欺负他，你老是欺负人家灵儿干嘛？这小皮球，小皮球有点皮，你看他，他小十八跟他玩了，宝宝刚刚出来了，然后跟着老马家不知道跑哪去了，跟着老马家不知道去哪里了。所以又冲到上面去了，他们我们去找找看吧，他们应该在上面，
啊，差不多啦。给杯啊，你们给杯啊。我也吃到一小点。我这遇到他，他跟那只马大头，五花八头就跑了。往上。往里面去了。嗯，上他妈现在在上头。他是不是跟着老马跑啊？哦，他妈的不要，他妈的在逮着我，他在跟他妈大头屁颠屁颠的跑了。老马他现在跑得太凶了。没得啊，东西没得到，你别拉到我。里面去背嘛。小丫头，点水果，去背点水果来。他没来吗？今天？宝宝。宝宝应该是跟着老马，不知道在哪里啊，我要找，我在找，没什么神速，找找看，这是老马家的呀，这老马家在这里啊，看一下。看一下虎娃和泡芙他们都挨在一起的，哎是吧？哇，这老马跑得太神速了，老马还是掌握不住他的皇位权，他这个还是跑得太凶了。欢迎紫丁哥，谢谢紫丁哥送的。哎呀，这马大头又跑哪里去了？又回到他这个角落了吗？老马，福娃。唐十一，你弟弟呢？你弟弟呢？来，来，亲亲。哎呀，干嘛呢你？给他吃一点嘛。唐十一，别凶。周周妈也没看见啊，这最近好多猴子都没知道在哪里哈、啊。周周妈也周周妈和周周我们也没看见，最近这个猴群太散了。他弟弟我们倒是看到了，看到谁了？你没看到没有？
看到这个叫什么，我只有找了，不知道他能不能吃，他每天都在这里。美美和泡芙跟着老马跑了，不知道在哪跑到哪里去了，我还没看到呢。哎，猪猪吗？这小兜兜过去，你过去，过去，还没听是不是啊？来来，快吃，他喜欢吃这个枣。快吃，吃了再给你吃一点。哎，昨天也是在这个地方喂到他的啊，昨天也是在这个地方喂到他的。他已经跟不上群了，可怜巴巴的。买那个奶要买那个酸奶，下次给他明天给他买点酸奶来呗。快吃，吃了再给你。口味还不错，还能吃。之前都，这个是不知道，这个没有名字。之前他家有个娃叫兜兜，好像是这样子。我们先喂喂他，再去追老马吧。老马又跑球了，老马一天就神戳戳的跑。欢迎咱们姐姐们啊，欢迎。快吃吧，他也吃不了了，应该就只能是在这里这边找了他。走吧，我们去看一下他们在哪里。一会儿东西又盘完了。哎呀，因为就只有枣，没有其他东西给他吃。啊，七妈，你终于把你家娃背起来了。来七吗？快！哎呦，你们真的那么坏了你们！跟梦神和这个大公主在这里，老马家又不知道在哪里。方吗？老马呢？福啊，有没有看到你带着？走。走上去。哎呦我天。妈妈，你最聪明。
就你最聪明，你一天来找我，福娃现在也跟老马了，都不跟你了，你。好了，别打架。别打架，听到没有？嘿，你们冲起来，一冲过来就打架。该睡觉就好好睡觉。这一帮一帮的在这里睡觉的，老马家应该在这下面。黑妈在这里，啊，美美在这里。老马就在这里，福娃就在这里叫。哎，老马家应该还没怎么搞到饭啊，找的时候来，你再喂主群的，现在也是主群在这里。福娃就跟着老马，看到没有？福娃就是跟着老马，老马很护福娃的。福娃快上树啊！来。再拿一，再拿一个嘛，你就拿两个，来仔仔，你又不敢拿，好吗？哎呦，你好懒哦你。好吗？你看我手被他们搞得脏兮兮的，泡芙，泡芙。哎呀，妹妹，干嘛呢？哟，你们两个打人家一个。这美美脾气，泡芙脾气也不大了，也不小了。那小泡芙脾气也不小了，你还跟着美美一起打架。哎呦，你不吃不吃就没有了，只能看看你咯，他们就看看你，没有了，那就没办法了。你看你这只有枣，你看这里面只有枣，只有几颗枣了都。来，来给你。泡泡没有吃的了，你要什么？哎呀，你吃饱了没嘛？刚才，你是不是刚刚吃好东西吃饱了，你就不吃了？啊？老马也不吃。他要下去了。哎呀，那么还要不要吃点枣？就只剩一点枣了，给你们吃。看这枣都被他们搞得腻了。对啊，没有啦。看这枣你们又不吃，我有什么办法喽？那么老马又要走啊，看到主群的来，他又要走。下面老板，那你问一下老板，那你有什么东西吧？我们花生，快点，有点花生在里面。买狂捡狂抢。灵儿，你又上升了，灵儿，快上树上去吧，快。我去想办，我们打个电话问一下，然后给你们找点吃的。哎呀，老板送。泡芙在你，泡芙你别上来了，我打个电话。你要不要舔嘛？你过来，我让他给你舔。他就喜欢舔，他就喜欢你给他舔。爸爸，你等一下，爸爸。你在游泳池啊？你在游泳池嘞？游泳池嘞？香蕉几了包红薯？香蕉几了包红薯？你几了包咋买？几了包一百七十五，远不远嘛？新疆？不远，就在这个后，昨天这个位置，老马家昨天这个位置，
昨天我拿第一斤香蕉的，上面这个回围着这。那这一半多，不是你。香蕉的。香蕉好多呢，香蕉。香蕉，这二斤算八十五，我自己背，就不如大家用的斤去了，要便宜。好，我看下，阿们我问下他们看哪样东西嘛？这老马家在这，妈好，都还没其他东西。那地了不？那地了不？要比香蕉多多了。要把就是不无花椒了，就拿香蕉是活的了，地了不？因为只好老马家才，刚刚老马家都吃了的瓜子和那个，我看他们都没吃到其他东西。好好好，我先确认好，等你再拿过来嘛。嗯，好好。小泡泡，你不要上来了。我们泡泡，你看你家马外公，看你家马外公在这里坐起来，饿球了。咱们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有没有？咱们一起众筹拿点什么给他们吃。那小福娃就坐在老马的后面。哎呀，我的天，我的找的时候来找你们，你们又不求在，现在嘛你们又出来了，我也无法。你先下去，泡泡，等一下下，先下去啊。小胡娃就躲在老马的后面。种出的鸟就种出不了的话，我就喊一下老板，喊一下那个多多姐来喂一下胡娃吧，看一下他们能不能来这里喂一喂吧。没办法了，这东西一来你黄，哎，你们搞的什么？拿香蕉过来肯定他们射住不了，不够，坚持不动。泡泡，你先下去，泡泡，你先下去一下，先下去一下啊！对，马儿，哇，马儿那个大，那个头顶里有个大字啊。哇，快点跑到老马的怀里面去抱一下，让老马抱一下你啊，我看一看老马会不会抱你啊。墩墩今天没味道哎，墩墩今天找了一，我在那里嬉皮下找了半天也没看到墩墩，今天咱们都三个多小时了都没看到墩墩，墩墩不好找现在。那小福娃就跟着老马，你看小福娃就在老马旁边，天天跟着老马跑，知道老马的好。正好有老马。在干嘛呢你？妹妹你在干嘛呢妹妹？妹妹，妹妹你在干嘛？哎，马儿家，这是马儿家，丽丽妹妹，啊，咱们玩一会儿吧，玩一会儿，我看一下。老板，那你确定我如果说没人众筹的话，我就给他们拿一件香蕉也行啊，我都拿过来，我背着慢慢喂吧。太难了啊！我两个包都喂完了。找墩墩，墩墩找的时候，撒玉米的时候，他应该是出来吃了。我不是很熟悉，所以有可能就不是很熟悉，就那个查不了他，啊。然后今天皮球啊，那个基本上他们都喂到了，皮球他们都喂到了，皮球跟丁啊，过来他们都喂到了。老马家
然后现在他们就安稳在这里，刚刚不在这里，啊，刚刚就安稳，现在才安稳在这里。走的时候他们都不，都是到处跑，刚刚撒了一些，他们主群呢还在这边追着呢，一喂他们就冲过来。哎，小福啊，在这里啊。老马，老马神戳戳在这里坐起来，老马还想吃，给他找他不要了。刚刚我就喂他吃到早的，刚刚从那里也是绕了一圈，跟老马绕了一圈跑，哎，我也是无法。哎，马铃薯吃啊，就是红薯、地萝卜也可以啊。咱们如果说喜欢咱们啊驼背群老马家族。啊，现在是在老马家族主播背来的东西都搞完了啊，今天在那个背了那个黄瓜和枣啊，这个西红柿这些都喂完了。如果说大家喜欢就给他们众筹一下，众筹不了我一会儿就给他们，我自己拿一件香蕉就行啊。好吧，这主播说实话一天这搞下来也没搞下来也只够猴粮啊。如果说你们愿意支持的，咱们就给他们买点吃的。如果说你们啊也经常看其他主播，如果他们在的啊，那如果说他们喂那一块喂的话也没问题，好吧。蹲妈去找，蹲妈去找基友去了，这个说不一定啊。哎，现在福娃妈，福娃给福娃妈给福娃吃奶啊，福娃妈给福娃吃奶啊。福娃，那你妈妈给你吃奶。老马又走了，今天没有啥游客，基本上没什么游客，老马又往下面走了。众筹很难，所以说每天我都，唉，众筹主播这里众筹很难，因为我遇到可能有些时候就是比较，我是比较那种拉扯多扯的主播，因为遇到哪个猴的喂话，大家可能想看的猴都没有看到，所以有些时候大家就。导致呢这个精彩度不够啊，所以说内容不够丰富。那中出太难中了，中不了就算了，没事啊，一会儿我下去看老马家往下面走固定了，我再喊老板送一点东西来吧。福娃走，我们下去吧，福娃下去，我给你看一下，我这东西都给你撒完了，我打个电话问一下多姐，那你背到了什么，要么小雅过来，小雅喂一喂吧。哇，花宝。这个口罩拿出来干嘛，这口罩不能拿出来玩。小福啊，小福啊，这分钟老马都下去了，他们没下去。豁牙吧。哎呦天。豁牙吧，来摸一下。我摸一下豁牙吧。就灰眼巴瘦了，哎呦，你和小猪猪一样哈，小猪猪一样，老马的儿子，来拉一下，拉一下，好好拉嘛，拉一下，拉一下，拉一下，我给你打个电话，我们打电话喊老板送上来，快点，再拉一下，一会儿我背下去背东西给你，来嘛，我拉，包包里面没有啦，你看你们老马他们都不知道你们以前混什么混，到处跑。王儿家也来了，霍亚巴也在。哇，走，我们去老马，找老马，跟着老马混，我们从下面去背东西，方便一点。马儿，别跑。哇，走，我们下去。主要不知道是拿什么给他家吃，给他家吃马儿家。
不中了啊，不中了，不中了，家人们，不中出了啊！主播不用不着念赞啊，用不着念赞，我们一会儿我下去背一点上来喂就行了。不用了，不用了啊！要花生米，老板娘不知道有没有花生呢，我还没问，我没问到。以后主播就不念赞了，能背多少来喂多少，咱们就喂多少。众筹这件事情就基本上就不中了啊，不中了，因为。懒得那个啥，我今天到时候自己尽量多背一点来，然后慢慢喂吧。花生米应该是没得了，老板娘应该最近没花生米，他们驼背群的都不吃了。昨天在上面我看他们撒了花生，他们没吃完，然后后来都不捡了。花生，他们最近吃花生吃腻了，最近这个期间都是在吃花生，这段时间他们都在吃花生，好像。花生米少了，他们不怎么吃。没事，我们看一下下，他们一会儿还有小雅，他们还要来啊，他们也还要来喂。只是其他的都喂到了，这老马家啊，福娃他们在这里，一会儿小雅也会来喂福娃，你看我们的福娃就跟着我跑。他有地萝卜和红薯都是一样的价，地萝卜他们爱吃一点，地萝卜的话是它是100多块钱一件，50斤的。老马家就在这个位置，老马家这个位置的话好上来，老马就在这里坐起来。昨天那拿一件香蕉，我们都是我们老马就走，老马说看不起你，猴娘都搞去不娘吃了，你还跟着我跑。老马家叫了，老马家爸爸，你在玩单杠？哎呦，老马又跑了，老马又跑了，真的。唉，老马家又跑了。老马，唐诗叶，你别抱着我啊！唐诗叶，没事没事，我看一下看一下，我们看一下那个，我打电话喊小雅过来喂一下老马家吧，正好现在这里没有人喂他们。小雅刚刚他去买东西了，他刚买东西回来。福娃妈跟福娃在这里，问一下他要来的话，他直接来就可以了，问一下老马家就行，其他。主群的和那个大华家吃的差不多，我喂的基本上都是他们家。今天对已经解封几天了啊，已经解封几天了，老马一走他就走。
老马这里看到，这个不是墩墩妈妈，这个不是墩墩妈妈，见到没？这是那个大媳妇，这个不是墩墩妈妈，见到没？这是大媳妇，我总是把大媳妇和墩墩妈搞混淆。我没吃的了，我等一下我给你喊东西，你别拉我了哈，等一下啊。他认得我，他每次来他都认得我。这不是墩墩妈，这个应该不是墩墩妈吧？大家可能不怎么认识。今天十五斤枣和那个，总的我背了40斤东西上来，20斤黄瓜，15斤枣，那个橘子和那个西红柿有一点。那这个就是基友的大媳妇儿，这是基友的大媳妇儿。哎呀，你们叫我两个包包都空了，等一下啊，我给你们找联系。多多姐的东西他们也喂完了，他们都是去小雅那里背的，再去一圈也是喂完了。我们来的比较早，12点过就来，12点11点那个1点过就到了。老板就在这下面，墩墩妈可能找基友去了，这不知道哎。主要小墩墩一个人的话太可怜了。我今天我不怎么认识小墩墩，他变样了，长变样了都。我在那个地方我来的时候我在那里嬉皮家，我找了半天没看见。我找在嬉皮家我找了半天我没看见。我去小雅那里，我看一下，我打个电话问一下，我去背一点东西去。啊，他，对啊，这个我找了半天没找到，主要是。好了，
这也不知道，黑猫在叫，不是黑猫，这个不是黑猫。姐姐，你就不用了，我们就不买了东西。那个你，我们转你发的那个红，你嘛，然后众筹不了，我们就不买了啊，没事。啊，咱们有多大能力就做多大的事情吧，因为毕竟这个东西这猴子那么多，能喂多少就喂多少。每天来，大家都很难，没办法。他就喜欢那个紫妈，就喜欢的是那个大公主、小公主家的，知道吧？大公主，因为他们是母系社会，知道吧？他们不是，他们母系社会，他是母系社会，他就不会管，因为孩子都是跟他妈妈，知道吧？所以他不会管那么多。他们是母系社会。他们是母系社会，他就看着谁跟他。哎呦！下山吧，啊，我们就下山了，明天再来吧，下山早点下山吧。拿东西拿不动，明天还要买东西，这一天搞下来还不够活粮，我的天。嘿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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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要给奶瓶搞点猴粮，你看今天我们都去喂奶瓶了，你也不滋润一点啊？都不给我们冲刺一下，都不给我们滋润一下。游客朋友，请戴好口罩，保持安全距离，不扎堆，不聚集，文明游园。游客朋友，请戴好口罩，保持安全距离，不扎堆。居然没有人说话。救！到了没有啊？我往正口那边走喽。老板娘，好痛苦啊！救！
欢迎巨神混混。感谢关注啊，感谢瑶瑶关注。哇塞，毛人家在这边吃。他们这里有好吃了。皮球，你又别上来，我身上没有吃的，别上来了。好了，你下去，下去，下去。哎呀，你下去。臭小子，你又跑我身上了。小皮球一天跑我身上来，没我吃的给你。震撼！啊，大头一个怂，大头就是个怂。莫森，莫森，快来！他不拿了一个就走了？你也拿了一个跑了？西皮在这下面。小毛仔也来了，家人们，小毛仔也来了，哎呀，我听。哎，那里有牛皮，那个。谁谁谁，那里会牛皮的。哎。嗯。你看刀子破了。马家还是冲过来了一下下。在干嘛？嗯。干嘛？打电话没？嗯。我们这。我儿比我跑得快。跑快就俺儿子挺慢的。嗯，俺管个忙嘛，那是。等等。嗯，这是换的面，换的火他都不动。换的火他都。好，我花钱几千，5.35。东西。嗯。买，给你们再买回来一点。5.35，去把那个红酒给你们。85啊，75，85啊。先这些放在这里。再去。大文。几毛人啊？知道了，今天家子买来，嗯，回家不卖去。给你肯定啊。要不然，他赚了钱。哎，小伙子。啊，可是我是不像以前了，卖东西，等我像以前了卖东西，哎，卖，他推销，是我求，我不把你，话说的，说的远翻，我不行，不行，你哄搞。啥？我一天我不赚多，我一天我都赚5块钱，我还得卖。才5块钱没？人家要成百的卖。我不怕你们讲讲讲到底，老来那，来把钱还去。走，走，上。二把球。妈妈他们都辛苦了。九军经过了，子麻也在这儿。马上又溜了，马上。花费260块，大家买全，你们能吃？阿哥，一袋好重嘛？50斤吗？哎去，哎，大家说10斤，10斤，然后那买好多吗？那不是买你们买去，你们有2块钱，你们多，正常的呀。那赚一块10块的，正常的呀。也不只有50斤，正常的。要么是正常。然后去是专门马蹄，马蹄都不正常吗？那必须要马。
因为好多人买东西都没在其他地方买去。嗯。你好像没去过，结果在那地方买去。走，上去玩上回家了。是吧？我就是你不，你跟他们背上嘞。背起吧，兄弟。等我跑，等我跑远的话，等我跑去远的话，我也没去不给你转我，只去了带货。没得时间吗？谢谢感谢。没得时间给搞。不过老马他们一下被冲到哪儿去了？因为主题。没得时间给搞，因为你东西不一，这个不一样。你叫个毛线，你过来。像我想起前买的东西的话，他根本不敢跑啊。啥？走。像我想起前方的话，买东西的话，他经常那不分，等我们当时要不要看郭成斌？那具体敢不敢？宝宝又跑了，宝宝又跑了。又跟着老马跑了。哎，我想把你们刚刚吃了一点枣，他就不要了，因为刚刚去喂到他的时候就只有枣，他不要。昨天我给你们背了两好像叫你们发的螺丝罐了。啊。怎么发给他？那不是说是一下转给他吗？我想都发给他，平常都发给他。不是，意思是那当时还没哈，全部是套在里面啊。前面套了，你在这跑我，哎，背圈两趟，那现在谁拿去给球？哎，没去搞懂，然后我问下啦。发几个六十块钱，发球了，人家都拿球了。没得，这后面前面啊，前面给他传球。前面呢，你阿哥不晓得，前面呢你不晓得，我是后面我喊你背那个，才三十，我这边是转给他一桶吧。前面不是前面谈货了，后面这趟后面这趟是确认是有三十块钱的运费，晓得吧？对。前面趟是另外一个转钱，另外一个三个粉丝直接是对接拿的，懂不懂？前面是。两件了嘛，然后后来我给接你转了，我才喊你转给再背两件了嘛，对不对？俺两件是俺两件是给他，那不是七十五一件了嘛，给他转了一百八，有三十块钱运费是你的嘛，俺们是吧？有三十块钱运费了，那靠，那打。昨天为了沟通哈，然后我问他他没事。哦，那没亏钱，反正哎，背起来好就是当着的拿钱都没亏钱。你和他算好啊，糖数啊，这些啊，你全部和他讲好。三九煮煮火炉，要火炉没？要讲好嘛，你讲好嘛，该吃好多是少多啊。他又不会骂你，还不回家，马上回家了。他又不会骂你，对不对？那去了不得骂，那不得骂去多。那我就不晓得了多。没事，咱开起直播，你哈和你哈一哈再一哈再，再慢慢的。墩墩看不到啊，墩墩，不好找。猴王不在，猴王去吃饭去了，不在。正常啊，
我们准备上去玩，看看去去的玩会儿，回家了。啊，中途不了就不喂，他们再喂了。老马家也出来吃了一点就跑。我有天的话，我给他自己虎子给背去。嘿嘿。就是喊去，另外一个孙子去给他也再拿喂。别说让些管子摔个人家去做。OK 了。这不知道现在拍了不晓得刮彩虹这种，当也没到，谁的见没去。正常。哎呀，跑得这么快！哦，还在，还在，还在。哇，三娃还来找我，三娃，无影脚，无影脚靠，我求得了，你别拉我了，没得了，老弟。我找猪猪玩好，我回家了。哎呀，你们还叫个屁，你们没吃饱啊？放心。哎呀。他推，推开的。金莹。哎呦，好累。金莹，干嘛呢？你怕谁呢？拿砖你别跑，我说。没得了，都说没得了，回家了，我要回家了。美女，美女，拿砖你别翻了是吧？拉我裤带啊你，拿砖。拿着，天，这拿着拿着比嘟嘟还小一岁，你看拿着好大，我靠，拿着，拿着好大，拿着，长得好壮实。嘟妈，你家娃呢？他就发成了这样子，他这包包都没东西的了，老子哪样喂你嘛？他都在上山下头哎！哎呦，阿星，你们在我后面干啥？背你们，背你们回家好玩。拿个面包，吃没？还得给我捞，那个葱。你是不是吃了三个面包？我问你啊。是在拉我。是不是吃了三个面包？阿星，阿星，你拉我干嘛？给两斤。看一下杜妈家那两个崽。哎呀，没得了，跟你讲，包包都你看嘛，空的。昨天我都没看到宝，看他是哪一个宝，他是哪一个宝。刚才我本来上来和他们玩的，但是驼背君刚好一上来。他们正好拿东西就打架，哎呀，老庄你别翻，包包里面没球的了，包包里面没有了，老庄。杜妈，你家仔仔呢？仔仔是哪一个？仔仔是哪一个？抱一下，我看一下，是这个吗？这上面哥，这个是他吗？嘟嘟呢？妈，你看嘛！小拉庄，你别拉我。
没得了嘛？没有了，都没有了，大家的包包都空了。那得我帮你上身，你又不干，没得了，对不对？啊？不晓得，哦，有，好像，好像有在上面，找不到了，打电话给他们。哦，对，好。你同学，你明天你工作回来，我拿给你回去，你留呗。云妈，哎呀，我云妈要睡觉了，我的天！哎呀，云妈要睡着了，我的天！云妈，你要睡着了，我看一下。等不到，要好多时间，我要回，我要回我老家去。来睡吧，来我给你按摩。睡吧，闭上眼睛，好困困啊、哦！睡吧，快睡。然后今天手被小皮球和那个小莲莲儿给我搞的全是全脏的太。喂。你那有没有花生米？对，以后就去找找福娃就好了。嗯。福娃就去找找就好了，因为在那里种不了，买不了东西，你就不好喂。二道坎。啊，睡吧。他真睡了。我等下嘞，不得动了，不得闹钟嘞。好。好。到那种我操！哎，你们还想吃啊？你们吃了三多姐他们跑两趟，你还想吃啊？啊？你小阿哥叫他拿爪在那翻你包包。我包包里面没得东西啊，他在翻包包。走。拿爪。几块？花生。你妈，怎么？小拉爪，你又把我拉丝拉开啊！你臭小子！我这个包包你又给我穷，哎，你这拉爪开包厉害得很呀、啊！东西都给我搞出来，你看，东西都全部给我搞掉出来。这拉爪，你臭小子，你那么皮啊！拉爪也挺帅啊，拉爪也挺帅，拉爪会上身。拉爪也是个小帅哥，拉爪。别拉了，没有了，一会儿去下面吃花生嘛，他们给你们喊花生的，好吧？你们好乖。愿意去群的话，就是在云妈呀、三金妈呀、那个奶瓶啊、憨憨啊他们家，就跟我比较熟一点。嗯。兔妈，快抱你家娃，快把娃抱起来，你把娃抱起来，快。还挺机灵的，他家这个小宝很机灵的，这小宝。一天就喜欢爬树上玩，毛的话也是黄的，和小糯米一样。小糯米也不在这里了，糯米。哎呀，你家这些娃长大了，都你单独在这里了。哎，好，老庄，你别拉我嘛，别搞包了，走吧，下去快点，走。走，快走快走，走，往前走。拉庄，你不拉包，你把我包包又拉开去了，你咋那么烦啊？你找到课啥吗？吃的啥？啊？你小子会咬人啊？听多姐说你会咬人啊？咦，还挺凶哎，你小子，很凶哎，脾气还不小哦，臭小子，你脾气还不小哦你。他脾气还真不小，走啦，快走，猪妈快把崽抱起走，快，走，快走，快来，猪快来，猪快来，快来老弟，猪走猪背，快来背球一盘，走背，走不走？走吃花生去嘛，今天都没，今天你不是先来了吗？先来不是先给你吃到早的吗？还搞了全一节黄瓜呢，你不记得啦？还刮个鼻子，
啊，这驼背熊呢，就是有一个和他就是熟悉很关系很好的，就是那个豁牙巴，但豁牙巴没他那么乖，豁牙巴的地位没他们那么高，这小子乖得很。走了，那走，走了，走，走了，快！你现在在边上守江山了，守边疆了，你老大也给你安排任务了，老三，我老三给你安排任务了。走快，小小强呢？你不是和小小强关系好吗？走，来拍屁股，拍个屁股，走了，快，快走，快下来。快快来，快走快走快走快点！你们今天猛王香蕉都干完了，你们还快点快走，快来！你还去不去的？在边上的这个地位，他们就分得很明确啊，就是在边上的下不去就不下去了。走吧，我们从这下去就准备回家家。你妈，哟，生气啦，生气啦！你家仔仔呢？你家仔仔今天你没抱？你家仔仔呢？晕晕晕晕，咦，小晕晕，晕晕，拉个手手，快来，看我手黑啊你，拉下手手快点。你拉我，走了走了，快下去吧，他们都下去了，快点，快走快走，快来快来，喊不动你们。三娃，你不走啊？五，老五，走，走，走走走，走吃饭，走，快点，晚上再吃点花生。你小子坐在这里干嘛？走，走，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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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快快快，佛山无影脚，啊，又来了个无影脚在这里。走，走，姐姐，快来，走，我带你去找我媳妇去，快来。现在憨憨是跟老六混啊，跟着老六混，我们去看一下能不能看到嘟嘟下来。今天说来找他，没看到。去看一下，再看一下那个叫小，小什么？小樱桃。丢丢人风，欢迎大家没点关注点点关注，谢谢。我们马上就下去，就带下去玩一会儿就走了。马上从这里就正好是回家的路，从这里就正好是我们回家的路啊。女娃，女娃，什么？哎呦，你家这两个宝宝在干嘛？你带两个宝宝，下面是那个乾陵湖。下去吧。哎呀，是什么？什么？你和他是关系还挺好啊，你现在。顺妈这个脸一年四季都是红的。脸这个脸一年四季都是红的。哎呀，谁还打娃呢？嗯，生气了，生气了。他这个脸一年四季都是红的，还长得和帅帅很像啊，这小宝宝。顺妈，你好认真哦。
干嘛呢？快下去了嘛！我跟你讲，小子，你打人家媳妇儿呢你，老六干死你啊！我跟你讲，你听没有？你打人家媳妇儿，人家干你啊！你妈拐了哈，跑步群又来了，吃不安宁，他们吃不安宁。吃的不安宁，驼背熊又来了。去去去，来这个地方老是被排挤。肝脏嘛，肝脏。猴群之间肝脏嘛。湖里有鱼吗？他们又不吃肉，抓鱼，抓鱼又是不吃肉，抓鱼。被赶走了。对，这个驼背群又过来了。被赶走了。快求了，这个我又没事的了，你小子。吃点面包跟他给他。哦，我找的时候味道一点。这糖丝一粒粒又来了啊！这糖丝一粒粒，这个是。哎，糖丝一粒粒，找的时候我味道了，找的时候味道那个黄瓜和那个橘子。那现在又单独趴在这里了。糖丝一粒粒，糖丝二这个是。这家伙可怜，手又断了。就那个手断的那家伙，可怜，刚刚老井给他吃面包了。走吧，我们回去吧。回去吧。明天给你啊，唐三儿，明天来了，今天没有吃的了。快来，我带你去那个姐姐那里有吃的。快来。快来，唐三儿。快来，我给你这里有个姐姐，给她拿点给你吃，快来。唐十一，你别抱我，唐十一，欢迎咱们静观百变。今天这么早，早啥？今天我们都回家了，我们都要回家了。你还让谁？包括还有人，就包括是吧？嗯，尿尿我兜了吧？啊嘞，做好做好，短途尿尿，你哪个围了嘛？是吧？对。你小子，你这么好的。嘿，你小子在抢他，我揍你啊！这是什么群？这是驼背群的呀。大头在这呢。驼背群的。哎哎，大头。他要跑，大头这些主群在这里，他要跑。大头，这是哪个嘛？唐十一。老马家，你看，全部跟着老马跑。我勒个天！就只有一只手，他那个手没断，断了，他那个手是断了的，你看到没有？一只手是断了的，可怜的仔。他认识我，他天天找我要吃，只要看到我他就过来了。再看到没有？他还不走，他很聪明，他不走。他很聪明，他不走。唐十一这家的弟弟啊，他这个是他姐姐。唐十一，你个赖皮！我看看，短手是哪个？这个啊，他有的手短了吗？这家的弟弟，哎呦！咦？哪个灯啊？这叫？没看到是哪个灯？那你等等，那都是你大朋友的东西。走吧，走吧，我们回家。没吃的了，回家了。给他们这包谷都吃的，快抢！对，走啊！你要从前面吗？后面？我们打车上去。你看那边。我从前面走去，后面才来着哦。据说。他
早上才会去劳动。那怕这些啊？族群你来了吗？这些族群你们过来了吗？族群。嗯。哎，这小子们，天是特别精神了，回身哪里啥东西他们往哪里跑，饿了喝了，今天老妈家都吃，他们都吃了好几波了，都吃了好几波了，你们还大画家他没必要，他平常还没病，那怎么啊？他平常还没病啊，差不多一病吧。嗯。我想说要打车回去，不晓得后面好打车不？后面他打，而且你给他打那个地方根本不好打。弟弟痛，我脚也不痛。快，回家去，吃完了。明天。都喜欢带脚杆，要吃的呀。回家嘛，打吧，你不要去做了。再搞点花生糕啊！要来倒点油嘛，这都该光了。是哪个群？驼背群。驼背群。我中途半天没去的人，结果我们换球了，不买球，明天再慢慢来了。谁那边饿？咋不住了已经？那你们饿了，我还要我。饿咋不饿？在那边那边刚那个红 A 是地瓜嘛，那东西倒上去都没得了。驼背。驼背群啊。二十拿着香蕉。香蕉啊。我可是快要吓死香蕉。昨天我包香蕉下来，你晓得不？妈，我还没得放在地上，妈都拿完了。他驼背群一天那么多人喂，我不晓得他哪个会像这个样子，那么高。哪有好多人？没有了。那边有好多人喂嘛，我主要是要有，那边猴子几个家族多了，族群的基本上不饿是。现在是老妈家最恼火，老妈家到处跑。小区门那天子来了客餐，他是一天他们还没完成，每天都去客餐，驼背群。哪个是鸡？来了来了。巨型，巨型来了，不敢下来，在上面，就上面去了的。啊，这是巨型啊！是哪个群冲下来了嘛？雀群应该是。不是驼背群的肯定。哦，我该是老母。老妈上不去，雀群在上面，老妈上不去。不啊。没得吃的了，就是。那得还有能吃的没得嘛？给他要点嘛。刚才我拿走给他，他不要，他给我丢了，他吃不到，他不要，他丢了，然后。老妈家来。老妈家。你给老妈家杀的包谷，跟老妈屁颠屁颠的，老妈走一步，哪走一步？那都跟在老妈旁边，不要哪个猴敢打啦。昨天他在我身上试试，你老妈都抓干的，其他猴都不敢动。天，那太聪明了嘛！因为老妈保护他，护啊护，老妈现在又不挨到，因为。老妈在这，你看没？软的呢，那老妈来这里了。老妈一天都啷个脚干，我的天！老妈在上面，姐姐要，吴西姐要不要给，要不要给老妈家拿点吃的？老妈家又跑上去又跑下来了。哦天，你们神戳戳的。他要要东西吃，没得。是哦。遇得到他妈给他留个面包嘞。我刚才看到你和金山，我喊我都想喊你们的嘛，我看到你们都上去了。他给他留个面包。留一个得不要吃，我讲早喊我，比我应该。等老妈家出来的时候杀，然后才好喂虎啊，是不？不是走的时候都杀完去了。跟得那个好法子的噶？哪个跟那个？有个小猴子跟着老妈保护它了，那特别，那已经是一岁多了，小狗。你是养个小泡芙？不是泡芙。那泡芙脸皮厚啊，你知道的泡芙脸皮。不是泡芙，那个猴子还不怎么会上身。那个泡芙脸皮厚啊，它打都打不下来。啊？在上面，这些都是老妈家这些。老妈她活回来，老妈她又她老妈过回来种嘞。老板娘，你还有花生没得嘛？有。有花生，都拿花生。唐十一在这里，唐十二也在这里，唐十二。妈，我准备。早都要回家了嘞，我看到他们买那驼背裙，不晓得咋整。我他妈一天看到。这不集中嘛？都是不那最主要是老妈家和西皮家都是娘家，其他都还好。大华和那个族群都离得很近。老妈家只要一喂，吃族群是不把老妈家都跟到。老妈又上去了，又上饭店了。是喽，老妈都是个神，到处传。我今天给老妈传两三桶。
拿花生也不会被人家老马家了，虽然他老马家又跑了。都饿，他们都饿，今天都饿，拍拍也来了，都还想吃一点。他能躲到哪儿去？该吃东西的时候应该也出来吃了呀。谢谢，感谢姐的礼物，谢谢。哎，能买哪个？看小腰围哈嘛。我看看小腰哈。好久不了。他在喂红薯，喂红薯的老马家看看过不过去。看看哈。他在那边带一道坎吗？二道坎这里是千手家和那个老马那个千手家，现在是千手家在这里。对，嗯。多拿100的那个花生，然后喂大豆家。到时候刚刚就这里，给哪个喂？小杨嘛。嗯，等一下，快喊下来，我有老婆子。喊不下来呀、啊。不用喊下来，拿的，你从那边过来。好好，我去喂。嗯。哎，你从那边拿就过来，你从一道场拿过来。给我拿到一道口，一道场。你看嘛，他从那边过去的。他已经过去了。你从那里上来可能就哎呀，把这方、把这方避开。嗯，好好，我知道，他就在我这里。嗯、我们从这里去啷个爬过去？你从那边去啷个上来？嗯嗯。会不？嗯。我们从这边面去啷个爬上去？你从那边去啷个上来？我们从这里上去找他们，再跟你讲位置。行行行。走。哎，你过去，我从来没在家啷个啊？他背过去不好搞哦。咋个呢？好多。我是使劲在使劲在呢，这不你拿着，我不好给。好多钱，你使劲了。你拿使劲了。我跟你讲，你拿使劲拿两包面包。好普通的面包，你拿干嘛？那个不喂嘛。你花打电话给他讲嘛。你跟他讲，你说是。你说是，要么就是，你要么就是二十斤，要么就是二十斤花生，你要么就是，要么就是二十斤花生，你都喊加一点，你就给他打电话。我拿点面包喂虎啊。你等下打电话给他们，那那那那。好，你拿两包面包上来。我去看一下吧。老马家吃十斤差不多了。啊，你直接喊。他说不要面包，你得给我带包上来。要么你都看拿点其他东西，或者去喂下泡芙，或者拿点其他的小猴子。都拿个面包去喂下小猴子了。刚才我拿了四包。哪里有小面包不是吗？就是那种大里面那种面包拿来喂猪啊。那么哪个喂哪个都是喂不到，今天我来把它喂了。这个喂的。哎呀，找马总，马总他跑得太快了，主要是他们家。哎呀，明天我还是米级最好了，今天的米，今天散米的时候，但老马他出来的时候啥都没取了，就剩一点枣拿给泡芙，泡芙也不吃，老马也不吃，真的无法了。但最近真的好饿，这些猴子些。笼子吃干净，今天你看，然后我给他们杀米，他妈米些吃的好快，捡的好干净哦，平时没看到那么快。昨天他们吃不怎么吃花生，老马家不在，老马家在，老马家肯定吃，老马家那么崽崽那么多。刚刚我一下来，我阿妈又拉着我，和那些小崽崽又拉着叫，老马家都是小黄毛。哎呦，田师爷又跟着我们来了。
点面子。跟着跑啊你皮猴，他们就是跟着跑。哎呀，这跑山林里面来这个网这么差，咋那么卡？我本来早都想回家了，就看他们什么情况，我以为还有其他人在喂。哎，皮球，你小子又来这里了，皮球。今天最爽的就皮球。在猪群里吗？我老妈家跑了个球。不可能在上面的。你从这看，我从这看哈。老马干的吗？啊，他们就在那顶上。哦，老马在那边等。妈。切换一下这个网，试一下什么情况。谁家的娃在里面叫嘛？我跟着你们跑了三圈了，今天小子们跑得太快了。哇，我等一下啊，皮球，干嘛？你又跑上来了？老马这家伙又跑哪去了？老马家在这里吗？跑里面去了。天。啊，
那走。老王。这次回来能给他打着两个。哎呦，这个老了也不好喂啊，他走的时候。面包的了那个。我走的时候喊也喊不动。现在喂个毛线。那个小小那个叫啥？小樱桃。小樱桃想吃。樱桃。没面包的了。有哪凶人呀？哪凶我？还天天跟老陆，樱桃妈在哪里？他们都现在都跟到老陆嘞，连小祖国都是跟到老陆嘞。老陆家媳妇多得很嘞，老陆。樱桃啊，你不抱樱桃啊，樱桃妈？没得在，不拿了吗？喊他。哎呀，那就不写了没得。你刚刚不是说老妈在这看到了没吗？没得。没得，俺们就在那边，俺们不可能上来，老妈也上不来，在下面应该。我听到点火，闹哄哄的往那边跑，有一帮。不可能，老妈家那刚刚就从那里过来，那不可能往这边走。我听到你说老妈，我以为老妈在这。他们家应该在下面，看一下。啊！老马呀！哎，这老马家他妈神得很，跑得好快。哇，跟着老马跑不知道跑哪去了。刚刚妹妹他们从那边出来。哪里？从那边出来，应该是在那个位置。里面吗？嗯。等一下吧。老马。花吗？等一下啊，我去拿东西。哦，就你最聪明，回来吧，马上拿个老板拿东西来给你们吃一吃吧。好了，不抱腿啊，不抱腿。哎，子弹。全部是花生是吧？跟着那，我日！
十块钱花生。嗯，十几块钱。先把面包放下面，把面包放下面。是不是没先给他们看看事情？我也过来取过去。怎么的对啊 ？OK OK。叫师傅来噻，叫师傅，给我看，这不，这妈我有点数不清晰了吧？说。OK OK。看到没 ？OK。这里。OK OK， 看到了。多四个。行行行，我先上台，反正给你。四个给你看一下，这个日期很明确。哦，这个面包是好，是好日期啊。刚刚，嗯，刚刚才的货，主要是，当时我也是跟他们谈心的。我说怎么还在了嘛？还要在上面？嗯，我也把这些整清楚，是我有的说不清我。啊，他妈的，花生给他们看看啊！哎，找不来就为什么？哎，太难子了。还有我那什么？啥叫跟喵喵没得一样的哦？哎呦妈呀！你别抢我嘛！等一下，他们拍我了。嘘，等一下，等一下。你看，你给你搞花生，我这花生就少点。苗没得啊，我给他们少一点。我说。快捡吧！哟，好了好了。哇天，你看这花生撒下去。老马家在上面啊，老马家就在上面。那个，啊，戳戳，戳戳这小子来了吗？霍亚巴他们在这里啊，霍亚巴在这里。老马家，我们去看一下，找到老马在喂。老马家应该在这上面。